如风说梦话，八卦天天看。一，法哥更新野兽封印头。知名三公暴力队闰土团队的地府法总新买入了一个野兽封印男头，这个头盔对于三公暴力队来说真的是太合适了。二，鹤立更新近台神马宝宝。本月武神坛，鹤立老板将开启自己在生日快乐服战队的首秀，他还特地更新了一只十一红的近台神马司法蝎宝宝，一个法系用近台神马的宝宝，足以看出鹤立老板的实力。三，千九哥接手女儿号。生日快乐定海神针千九哥已经接手了团队的符战女儿号，未来他将一个人同时玩符战女儿和普陀两个号。四，蒙大奶野兽项链上十八段。前段时间蒙大奶买的145级别野兽项链在凌晨已经打好了十八段宝石，这样一来蒙大奶的109物理号全身装备都达到了十八段以上。五，魔王一回合秒出四个无穷大。在175群雄小组赛当中，神奇动物的魔王一把秘传飞沙走石直接秒出了四个无穷大，瞬间带走了对方三个人物单位，一共秒五个单位出了四个无穷大，这运气真的是太好了。